某某主持节目就是这样啊，我国中康乐鼓掌都比他有趣。A. 诸葛亮 B. 胡瓜 C. 阿玲 D. 曾国城。综艺玩很大，比较好看，还是一掷千金比较好看。我用一碗很大，对，我要在乎评审吗？如果以酸民角度，一定讲哈林，哈林形象好。哦，我猜测啦。恭喜答对，对，很厉害。某某什么时候才肯退休啊？A. 私烟案吴宗宪 ，B. 国民党吴宗宪 ，C. 主持人吴宗宪 ，D. 园林镇长吴宗宪。人家买私烟，他也没有买很多，两万多条了，没有很多。对呀，对呀、啊啊。国民党吴宗宪这个我知道，他是不分区的嘛。对对，不分区我都有在研究，他是不分区第六名。对，那于天大哥是不分区没有上。对，对，这一次真的是。那 D 呢？园林镇长。园林镇长吴宗宪，这个是属于比较冷门的部分。但是他也，我们在录那个玩很大，他也来见过我。哦，所有人都问，都一定是我啦。吴宗宪到底什么时候要退休嘛？就都会讲我啦，因为我在做很久了。C 主持人吴宗宪，不可能不对吧？恭喜答对，对嘛？厉害咯，某某主持节目就是这样啊，我国中康乐鼓掌都比他有趣。A. 诸葛亮 B. 胡瓜 C. 阿玲 D. 曾国城。综艺玩很大，比较好看，还是一掷千金比较好看？我用一碗很大，对，我要在乎评审吗？这个还用讲吗？我觉得如果以酸民角度，一定讲哈林，哈林形象好。哦、oh, ，我猜测啦。恭喜答对，对，很厉害。某某至少比露西派好100倍。四个选项 ：A. 余翔璇 ，B. 徐新阳 ，C. 吴珊如 ，D. 吴宗宪。演艺事业哦，真的不是人干的，要不然你们要像宪哥这种金刚不坏之身，我一辈子都没有让你们失望过。哦，又开始计时。对对对。你们比金钟奖还严格哎！扣out！哦，哇哦，扣out！好，吴宗宪使用扣out，可以获得一次电话求救机会，要打给谁呢？一般都不会接我电话，我儿子啦。哎，爸爸。哎，派派。哎。哎。干什么？哎，跟现场所有观众朋友 say hi 一下。大家好。这么多人哦，为什么要让你先跟他 say hi 你知道吗？我如果没有先把你在现场有人这个讲出来，我怕你讲错话。哦，好 ，OK， 而且你有先告诉我。啊，你人在哪里呀、啊？我在餐厅吃饭。你自己是老唐牛肉面第三代传人。没有，就你要带到我们的那个老唐牛肉面来吃啊！哦，最后就我来帮你问他。哦，你帮我来。哎，贺龙有事情要问你啦。贺龙就哎，贺龙啊，贺龙知道吗？就那长得很像许杰辉那一个。哎，露西派，好久不见。你说。哎，因为您父亲好像会容易讲到其他地方去，所以我帮他问一下。对，我懂。哎、欸，有一题，酸民留言说某某至少比露西派，也就是你好100倍啊。四个选项是余翔璇、徐新阳、吴珊如、吴宗宪，你会选哪一个呢？酸民留言，所以应该不是真的。我选 Sandy 好了啦，其他人不要得罪。好 ，OK。你觉得姐姐比你好100倍啊？我觉得可能不止。儿子不要妄自菲薄，好不好？老师，那我小时候哦，爸爸不是跟你讲，凡事哦啊，好，哎，你听不到剧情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好，拜。好 ，OK， 好，哎 ，OK， C 吴珊如锁定吗？好，锁定，好，锁定，恭喜答对 ，Yes。哦，马上接着第四题。哎呦，某某色尾版蔡阿嘎，
四个选项 ：A. 黄豪平 ，B. 陈汉典 ，C. 鲁鲁 ，D. 吴宗宪。开始难喽。鲁鲁，嗯，他出现在这比较突兀一点。对，他是唯一的女生。唯一的女生嘛。汉典，陈汉典是林富平的男艺人。嗯，除了207事件以外。好，各位你不要害怕啊、哦。好，我突然讲出答案了、哦。来，好不好？好，剩八秒。三去法。吴宗宪使用三去法。好，这一题为你删去的选项是 C 露露以及 D 吴宗宪。哦，哇，有点浪费掉。那可以用再用call in吗？可以，两片一起用啊。可以。不用了，黄豪平。A 黄豪平，那还用说吗？恭喜答对。某某很像实境秀里面爱跟人吵架却总是淘汰不掉的抓马型角色。 A 李金 B 吴宗宪 C 小 S D 徐乃麟。哦，这个这一题难，我会选 D。 哦，选乃哥。对，因为他有吵架形象嘛。那个小 S 还好，小 S 还好，小 S 其实还蛮不争的哦，他只是在舞台上会无厘头，那私底下的他是不会跟人家有什么口角，或者隔空搏火，这种没有。那丽晶是有会很多，对，有这些。好 ，call in， 好 ，call in， 吴宗宪使用 call in。我们现场已经有800人可以扫我们的 QR code。对。现在开始投票，来告诉宪哥，谁到底是实境秀里面爱跟人吵架、淘汰不掉的抓马型角色呢？对，好，我们现场观众一面倒呢，有将近600位的朋友选择的答案是 D， 徐乃麟。哦，你看嘛，我又浪费掉一张卡了。你要相信大家吗 ？Sure， 不相信你们，我怎么会来呢？我就是把你们带回来传统的电视机啊。哦，答案锁定，哎 ，D。好，答案锁定 D， 徐乃麟。恭喜答对，恭喜答错，是谁呢 ？L B。好了，这题的正确答案很可惜是 A 丽晶。哇哦！留言出自 P T T 的三金版，标题是为什么大家都要反丽晶？也有网友说他主持比较像是隔壁大婶群在午后聊天。很可惜，吴宗宪答对四题，第五题隐恨，所以第四题奖金减半，恭喜获得500元，都是你们害的，恭喜宪哥，哎呦呦，哎呦，其实不错了，真的吗？对，你是被害到了，真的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我的未来啊，应该还可以赚非常多的钱，对，赚的全部捐出来，好，好吧，我捐在中国大陆，在台湾不能讲，因为他们会说我舔够。这一次新疆，对，还有青海，他们那个这一次不是地震嘛，天寒地冻那么辛苦，然后我当天的营业全部都捐出去，然后我这样做善事，台湾我还捐了110,000剂的快筛，哇塞 ，test kit， 对不对？你们好意思给我500块？对啊，太厉害了，后台聊好不好？来，恭喜 COVID-19， 我公司捐赠800多万人民币，在武昌和口汉阳。哎，我说真的，我们要应该跟宪哥好好学习如何置入于无形。